王董，关于贵公司那边的土地使用问题，您看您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呢？土地的事情咱们先不急，这也到下午茶时间了，要不我请你喝咖啡啊。王董，你是不是太过分了？关于这块土地的事情，我们两家公司都交涉多少回了，这都三个月的时间了，这可是30亿的项目，每天的支出都是一笔不小的费用，你们本源集团却始终没有表现出足够的诚意。如果你们看不上这个项目，不如趁早说出来，没必要浪费大家的时间。东方总裁着急干嘛？关于这件事情，我们本源集团内部已经在走流程了，至于合作方案，我们已经拟定出相应的合同了。既然合同已经拟定好了，那不妨拿出来看看。王总，你这就过分了吧，当初咱们可是谈好了那块地的使用价格，你们现在居然溢价三倍。东方总裁别这么激动嘛，坐下来说，区区溢价三倍，对于您这个项目所赚的来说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合同已经拟定出来了，这是我们本源集团再三讨论出来的结果，东方总裁要不慢慢考虑一下吧，反正我们不着急的哈。你那么我就先告辞了，东方总裁慢慢考虑。慢着上钩了这次跟东方总裁合作真的是非常愉快，希望以后咱们双方的合作依旧能和今天一般。东方总裁留步吧，我自己走就好了。狄琴，真的是你啊，我还以为我看错人了呢。十三，好巧，你来这边有事情的吗？十三先生。王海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是的，十三先生，我来这边谈点事情，没想到能在这里遇到您。嗯，王海这个样子是在害怕。十三，你跟王董认识？认识算不上，只不过有过一面之缘，对吧，王海董事长？你骗鬼呢吧，这叫一面之缘？王海见到你跟见了鬼一样，这得害怕到什么程度才会出现这样的表情？十三先生，你跟东方总裁？哦，他是我朋友，关系还不错。完了，这个捅马蜂窝了，他们关系还不错，自己刚才可是没少耍威风啊，这东方敌情不会借机发难吧？不行，我要先有点表示。王董，您这是身体不舒服？东方总裁，我刚才才想起来，刚才的合同有点问题，要不作废吧，重新拟定合同。王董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咱们不是都谈好了吗？东方总裁千万别误会，我只是觉得刚才的合同有些不合理，我觉得吧，那个土地使用费用应该在原来商定的基础上再下调一半，这样才比较合理，并且在支付方面也没必要着急。东方总裁什么时候方便了，什么时候给就可以了。十三先生，您这边如果没有别的吩咐的话，我就先一步离开了，不打扰您和东方总裁。没事，让你办，你走吧。十三，感谢你今天帮了我忙，我又欠你一个人情了。举手之劳罢了。对了，十三，你今晚有空吗？我爷爷今晚在帝都酒店举办宴会，他特意让我问问你今晚是否有空。美女相邀，没空也要抽出时间来啊。油嘴滑舌的，那么晚上见。越来越有意思了，系统，你奖励的白酒原来是在这里派上用场啊，看来我的每一步系统你都安排好了呀。十三，你来了，你先进去吧，我去喊我爷爷过来，他一直等着见你呢。十三，你怎么会来这里？这个地方可不是你这种人能来的。李公子，这人你认识？当然认识，这家伙是我一个大学同学，就是一个农村来的。十三，你身上这套衣服租了不少钱吧？这外面保安是干什么吃的？随随便便就让人混进来。李伟，你这是来找不痛快的，都毕业这么久了还是没脑子。你最好现在立刻滚出去，别到时候被主人撞见了难堪。李伟，你在干什么？狄青，你来了，我看咱们爷爷举办的宴席上来了一个蹭吃蹭喝的穷小子，我正准备把他赶出去呢。咱们还不熟吧，请你叫我全名。蹭吃蹭喝，李伟，你是昏头了吗？十三可是我爷爷请来的客人，你现在居然要把他赶出去，你几个意思？什么？他是东方老爷子请来的客人，他到底是谁？这么年轻居然受到东方老爷子的重视。对不起十三，我忘记跟大家介绍你了，爷爷马上就来了。让各位久等了，想必这位就是狄琴常说的十三先生吧。东方老爷子您好，您叫我十三即可。不错不错，素闻老爷子喜好酒，我这托人从国外给您淘来了90年的康帝，还望老爷子不要嫌弃。有心了，你是夏氏四大家族李家的吧？好久没跟你爷爷下棋了，跟你爷爷说改天一定要找你爷爷再杀一盘。晚辈一定将您的话带到。不知道这位客人你带了什么东西给老爷子呢？哼，不就是被老爷子高看两眼吗？我看你两手空空，这回该怎么收场？麻烦了，我下午才通知十三的，
这么匆忙，十三一定没时间准备礼物，这个李伟真可恶。